大家好，这次来尝试一个 complete voiceover。这次要去的呢是阿马尔菲海岸，大概有50公里长，是意大利南部那不里下面的一段海岸线，被评为世界遗产，也是世界上最美的海岸线之一。我和我朋友一共去了3天，然后每天都有不同的小故事发生，有困难，有亲情，也有追逐歌唱梦想的热血女青年。第一站 Sorrento， 我们和尤克里里的故事。事情是这样的，我们在出发的前天晚上呢，拿了尤克里里唱歌，导致深夜都还没有收拾行李。因为唱得过于开心，我们决定带着尤克里里走，但是呢，我们把它忘家里就出发了。我们决定到达目的，新买一个。到酒店还没怎么休息，我们就立马在30多度的太阳下走路，就为了买尤克里里。走了20分钟吧，应该，但是感觉上是走了1小时，太累了，好热。然后呢，火车票卖完呢，还可以买点刀；刀买完呢，还可以买一点枪。买完尤克里里，我们喝酒庆祝了一下。然后呢，回去收拾一下，就开开心心去餐厅吃饭了。这个餐厅真的景色好到，让我们觉得自己根本就是在度蜜月。那不里，所以那边是刚刚吃完饭回来，然后我们辛辛苦苦去买的尤克里里嘛，中文叫，落在了餐厅。即便我们第二天有去把它拿回来，但是我们在整个旅程一次都没谈上，只录了一个影片，也就是我们在家的时候第一次的尝试，我会把它放在彩蛋。第二站 Capri， 在明星云集的岛上寻亲。 Capri 是很有名的度假胜地，然后它也受很多明星的喜欢，像我们的小李子。Io ho riguardato attentamente il genarino, vedere sempre sorridente, sempre felice, lo sapete il perché? Lo sapete? Perché non è sposato, è single.Qui a Capri con una bottiglia di limoncello si vede anche San Giuseppe il bambinello, eh? Le restringermi lo... Arch of Love. And when we are crossing to the arch, usually for lovers, for friends, for mistress, a kiss. For good luck. And one. And two.Molto bene. Hi, Leo, is that you up there? 或者是谁？或者他的老婆？这位女士，你疯了吗？你打我老公干嘛？谁是 George, I'm here. 变房啊，又打我老公。老公在那上面，为什么你在这里坐这个破船？啊，你被
l'alto dell'isola. In gamma, in gamma. Inizio di vedere l'isola a 360 gradi, dall'alto verso il basso. On your right, in the center, may you have now a bit in the last. Franci, guarda qua!奇怪的是，没有给我们免单，就可能最近干妈生意也不好做吧。这里有那个位Amalfi， 沿着海开着车的Karaoke。既然没有老公也没有干妈，第三天就是典型的 girls road trip 的剧本。我们立志自己当歌手，在车上开启了演唱会。Però tu guarda la strada, non ti guardare. 可是这么美，怎么可以？发现我的技术，我有眼角可以看路。一只眼睛看这里，一只眼睛看那边。Stravica。我把你画成花，未开的一朵花，再把思念一点一滴化成雨落下。每当我不在，静寂的我的爱，就在同一天空之下遥远的灌溉。等待秋去春来，等待下一次花开。
bene. Tu l'hai mai mangiato quel gelato? Okay, a Napoli è signori, ne. Signori, ne. Signori. Soy woman, non signora. Do you know?